大家好，我是旭作。今天我要做的是网红张张包的蛋糕版本，张张蛋糕。首先将三个鸡蛋打进一个小碗里，鸡蛋用一般大小的鸡蛋就可以了。再找一个稍微大一点的碗，往里边加入30克的纯牛奶以及30克的植物油。到这一步，你肯定会以为我要做的是戚风蛋糕吧？错，这次我要做的是更加容易成功的海绵蛋糕，因为可可粉特别容易使蛋白消泡，导致蛋糕胚制作失败。所以今天我要教大家做一个比较容易成功的海绵蛋糕，用的也是成功率比较高的做法，然后加入可可粉进去，把这三种材料全部混合均匀，然后就会得到一个看起来比较顺滑的巧克力酱的样子，再把它放到一边，接着拿出一个碗，盛好低筋面粉，提前给它过筛备用，然后把鸡蛋中的蛋黄捞出来，把鸡蛋清倒进一个大碗里，盛好一碗100克的细砂糖，这看起来好像有点多，但其实做出来甜度刚好，反正我是不怕胖的，你们就随意吧。然后用个打蛋器先开低档，把蛋白打出鱼眼泡的状态，再倒入1/3的细砂糖进去，接着用打蛋器开中间档将它打发，反正打发蛋清非常的简单，就直接用那两根会旋转的铁棒在这搅和搅和，然后看打得差不多了，就分次加入1/3的糖进去，打发蛋白这里没什么好说的了，用电动。